宣战后，整个庇护所都进入了戒备状态。梁月因为学生死的事，好几天都吃不下东西，张毅只能让周可儿给他打营养液。战争马上就要爆发，他作为主要战斗力之一，可不能一直这样。阳盛基地，萧红炼决定对张毅的庇护所展开军事行动后，整个基地也迅速进入了备战状态。虽然这次行动是以自己的表兄和属下为名报仇，但实际上的目的显然是为了进军西山区和鹭江区，争夺那里丰富的资源。正好在这个时候，诸葛蜻蜓带来了一个身材健硕、面目凶悍的中年男人。他自报姓名为吴怀仁，曾是战龙安保公司的经理。令人惊讶的是，他竟然参与过云雀庄园的那座庇护所项目，并且曾经为张毅打造了一座安全屋。这个消息引起了萧红炼的兴趣。在末世降临之后，吴怀仁凭借着强大的武力和狠辣的行事作风，成功活了下来。如今他加入了阳盛基地，并成为普通士兵中的一位小兵。正是在诸葛蜻蜓调查张毅的过程中，找到了吴怀仁，并将他带到了基地。萧红炼听到吴怀仁的消息后，忍不住好奇地问道：“你和那个张毅熟吗？”吴怀仁摇了摇头说：“并不熟，我们只是简单的雇主与公司的关系。”然而，他随即补充道：“我对他目前居住的那个地方非常熟悉。”这引起了萧红炼更大的兴趣。吴怀仁随后详细向他说明了庇护所的情况，包括结构、安全性以及可能的弱点。萧红炼听得津津有味，因为这些信息对于即将展开的行动非常重要。萧红炼听完吴怀仁的解释后豁然开朗，他终于明白了为何张毅的庇护所能够安全无恙地抵挡住西山基地长达1个多月的进攻。原来这是吴怀仁和他团队打造出来的庇护所的功劳，一切顿时变得合情合理起来。吴怀仁看着萧红炼恍然大悟的表情，不禁露出了自信的笑容。没错，西山基地对那个庇护所束手无策，但我们阳盛基地却有能力攻破它。他自信地说道。接着，吴怀仁向萧红炼表示，他想亲自负责解决这件事情，他自然不会错过这个立功的机会。在阳盛基地，严格的等级制度决定了每个人能够享受到的食物、住所和其他物资的质量，等级越高，待遇也相应更好。萧红炼注视着吴怀仁，问道：“你知道那座庇护所的弱点在哪吗？”吴怀仁回答说：“战龙安保公司作为国内顶尖品牌，不可能对客户的房子做手脚，但是由于我们建造了这个庇护所，所以对房屋的结构和材料非常了解。只要能接触到房子，并利用我们的大型作业车，完全可以切割开墙壁。虽然从阳盛基地到鹭江区开大型作业车困难重重，但阳盛基地有足够的燃油来承受这种消耗，而且有我这个了解庇护所结构的人，切开庇护所的外墙将变得完全可行。”听了吴怀仁的解释，萧红炼点了点头，决定让他一起参与这次行动。他表示，如果行动成功，将提拔吴怀仁为一支队伍的队员。吴怀仁听到这话，脸上露出激动的喜色，感谢首领的栽培。萧红炼挥了挥手，让吴怀仁下去准备。他思索了许久之后，终于下定了一个决心。随即，他找到了他的老朋友朝雨基地首领魏定海，双方之间是战略合作伙伴关系，在天海市几大势力中关系最为紧密。更重要的是，他们家的艺人王瑞轩也是死在张毅的手里，这给了他们出兵对付张毅的理由。通话接通之后，两个人先客套了几句，然后萧红炼直接说明了目的。他向魏定海解释了西山基地庇护所的情况以及张毅的威胁，并希望朝雨基地能够派遣部队协助阳盛基地一同对抗张毅。这次行动的成功不仅能够消除张毅的威胁，还能够为朝雨基地复仇。魏定海这边早就派出了侦查员去细致调查张毅与庇护所的内情，然而他们毫无所获，甚至不敢冒险进攻那座庇护所。当听到萧红炼提出的建议时，魏定海只是得意地笑了笑，单凭我们两家的力量可能还不够啊，如果要开战，那就将所有人都卷入其中。萧红炼的笑容更加明亮了，我们俩都想到了同一个策略，提及拜雪教和青浦基地，前者看似混乱的邪教组织，后者由保守的炼钢工人组成的势力，这两家实力不可小觑。如果趁他们奋兵进攻张毅时进行偷袭，他们根本无法承受，因此最好的方法是将他们全部卷入战斗。萧红炼建议说，只要我们两家联手，劝说他们一起行动就简单了。青浦基地那边我来处理，拜雪教交给你没问题。魏定海思考片刻，如果4家同时行动，如何分割领土就成了一个大问题。萧红炼冷哼一声，西山基地的领地如此广阔，没有任何一家能够全部占领，我们现在只需要稳固自己的地盘就已经很费力了，其他的我不关心，但是鹭江区的那几家材料厂和机械厂必须归我。魏定海笑了笑，没问题，我们常年在海上努力，对那些东西没有用处，只需要多拿一些仓库里的食物，还有希望你们能提供更多燃油。两大势力的首领经过一番讨价还价后达成了共识，于是双方按照事先商定的计划行动，让其他2家也参与进来，共同讨伐张毅。青浦区坐落于天海市的西北部，这个地方曾经拥有着广阔的林场，以及天海市闻名遐迩的青浦炼钢厂。青浦区也是4大避难所之一，其中青浦避难所就设立在炼钢厂的下方。基地内的人员主要由林场的伐木工和炼钢厂的钢铁工人组成，虽然他们不是专业的军人或保镖，但是这群人的战斗力绝对不容小觑。在炼钢厂的一个车间里，有一个看起来约30岁的男人坐在车床上，然而炼钢工人普遍显得年纪较老，
因此很难准确判断他的实际年龄。车间外，几名穿着白色作战服的人走了进来，他们的服装上有清晰的绿叶标志，这代表着他们是青浦基地的成员。听到有人说阳盛基地的女人找他，男人停下手中的工作，抬起头来：“萧红恋找我，他找我有什么事情？”其中一名成员报告道：“说是有非常重要的事情要和您谈，具体内容我们不够资格知道。”青浦基地的首领刑天从车床上跳了下来。好吧，那就去看看他找我干什么。刑天双手插兜，悠闲地走出车间，外面寒冷刺骨，积雪厚重，然而他似乎对寒冷毫不在意。周围的战斗服工人站岗，见到刑天都向他敬礼。刑天笑着向兄弟们挥手示意，然后悠然来到工厂的办公室。室内温暖舒适，炼钢厂并不缺乏煤炭，现在不需要继续生产钢铁，他们利用这些煤炭来取暖很轻松。刑天走进办公室，通讯员已经在那里等他。头，他等你等了好久了。刑天走过去，坐在沙发上。他找我有事情，让他等等又怎样？话虽如此，他还是按下了接通按钮。屏幕上立刻显示出萧红恋精致的脸庞，他一手托着腮帮子，表情有些不耐烦。刑天，找你可真不容易啊，竟然让我等了这么久。刑天不以为意地笑了笑，脸上透着一股痞气。谁能整天守着通讯器呢？我刚才有些事情要处理，你找我有什么事？萧红恋直截了当地告诉他自己的目的。西山基地已经被摧毁了，想知道青浦基地有什么打算？刑天咬了一口牙花骨，漫不经心地说道：“西山区东北部与我们相邻，我觉得你们对那里可能没兴趣，毕竟他们的领土很广，暂时谁也无法完全占领，所以我们可以商量一下如何瓜分。”萧红恋笑了起来，这主意不错，但目前还有一个问题摆在面前，在西山基地原先的领土上，还有一个非常强大的势力存在，如果我们不处理掉它，谁都会冒着巨大风险去那里。我的人和魏定海的人都遭到了他的袭击。刑天听到这句话，不禁眼神一亮，天海是真有这么厉害的人？他不仅敢咬下西山基地的一块肉，还同时对你们两大基地出手。萧红恋点了点头，证实了这个消息。这个人不同于我们这些大势力，他们虽然人数不多，但是都是精英，而且其中还不乏一人，实力非常强悍。他们背靠着一座堪比军事堡垒的壁垒，连西山基地都无法对付他们。刑天摸了摸下巴，这个消息让他很震惊。以前他从未听说过这样的势力存在。如果他们的实力够强大，我们可不能轻率的去进攻。你要明白，长途跋涉到别人的地盘打仗，等于先损失自己1/3的实力。萧红恋劝说道：“所以这次我们邀请你一起讨伐他。阳盛基地和朝雨基地已经商定了计划，只要你点头，我们就一同发动进攻。到时候我们3家统一行动，拜雪教也必须参与战斗。4家联手击败他们后，再分割整个西山区和陆江区，你看怎么样？”刑天听说4家联手进攻，稍微放心了一些。当初和西山基地的争执就是因为这个势力。西山基地武装实力强大，却无法攻破他们的防御，我们能行吗？萧红恋知道他一定会问这个问题，他回答道：“建造那座庇护所的人就在阳盛基地，到时候我会有办法破开他们的防御，杀进去。”刑天挑了挑眉头，觉得这件事情很有搞头。如今天海市4大势力联手，还有什么地方打不下来呢？他随即想到萧红恋和魏定海邀请自己过去的原因，只是因为他们自己无法占领西山基地留下的地盘，同时也担心青浦基地背后会有小动作。这笔买卖绝对划算，我需要再考虑考虑。刑天揉了揉长满胡茬的下巴，而且我需要你们提供给我关于庇护所的情报。萧红恋点了点头，这个没问题，你可以好好考虑。这对青浦基地来说是一本万利的买卖，你绝对不会后悔的。刑天没有当场给出答案，作为青浦基地的首领，他知道自己的每一个动作都会影响着数千名兄弟的生死存亡。他虽然不是智者，但至少不会轻易行动，凡事3思而后行是不会错的。通话结束后，萧红恋很快将关于庇护所的情报发给他。刑天打开情报看了一眼，顿时眉头微微一皱，然后专注地看了起来。情报中最重要的部分就是关于张毅的个人情况，这一篇让他有些吃惊。然后他坐直身子，仔细地盯着屏幕看。不会这要抢吧？天凤区魏定海找到了拜雪教的正义线，希望他们能联合起来对付张毅。相比于青浦基地，魏定海对拜雪教可就没少客气。在天海市4大势力中，拜雪教是最弱的一个，虽然人数众多，但实力无法与其他势力相提并论。此外，他们还经常向其他势力传教并吸收其成员，因此受到其他势力的敌视。如果不是拜雪教曾付出巨大代价，早就被其他势力消灭了。因此，魏定海对郑义先的态度很极厉，几乎是命令而非征求意见。郑义先的眼神变得冷漠，他的右手发出咯吱咯吱的声音，一拳砸向墙壁，念力摧毁了他。他内心嘶吼道：“我现在先让你嚣张一阵子，等到拜雪教崛起的那一天，就是你魏定海的死期。因为拜雪教的事务由大祭司郑义先负责。教主袁空业作为精神领袖，通常不干预其他事务，但这次的事情非常重要，郑义先还是向袁空业汇报了一遍。袁空业听后面无表情，只说又要打仗了，不知道这次会牺牲多少人。他何时祈祷，希望众人早日登上极乐世界，远离痛苦。郑义先感到无奈地说：“他们3家联手行动，我们不出兵都不行，只怕最后会被当作枪使。”袁空业回答说：“死亡并不可怕，万物都将回归雪神的怀抱，
郑义先担心，如果打下庇护所，他们将一无所得，而且三大势力会变得更强大，并且最终对他们下手。郑义先陷入沉默，眉头紧锁，然后他提出一个大胆的想法，建议与张毅联手对抗其他势力。他的眼中燃烧着积累已久的复仇之火。拜雪教长期在困境中求生，从一个小教派成长为拥有数千教众的大教派，但仍经常受到武装力量强大的基地组织的压制。因此，郑义先一直在等待复仇的机会。张毅的出现给了他复仇的希望。袁空业走到他身边，审视地看着他，联手对抗其他3个基地组织是否冒险？郑义先不这么认为，认为这是一次机会，因为如果错过这次机会，他们将很难找到像张毅那样既拥有强大力量又被基地组织敌视的势力。一旦西山被瓜分，他们就会面临更加危险的局面。郑义先想起阳盛基地和朝雨基地对拜雪教的进攻，随即皱起眉头。他们不能再接受强敌的进攻，他们需要时间来发展自己的力量。袁空业渐渐地走到他身旁，目光炯炯地注视着他。郑义先凑近他的耳边低语了几句话，袁空业的眼神里闪现出亮光，然后点了点头。如果是这样的话，这个计划不错，我们可以最大限度地降低风险。第二天，袁空业召见了拜雪教的大法令赵建华，递给他一个小木盒，并告诉他有关拜雪教未来的任务，希望他不辜负雪神的期望。大法令接过木盒，虽然没有看里面是什么，但分量明显超出预期，他的表情有些惊讶。这种东西对袁空业来说会造成很大的负担，甚至雪神的人间体也不能一直制造。而这次袁空业一次性给了他2倍的分量，大法令感到困惑，不知道这次的任务是什么。袁空业注视着穿灰袍的老人，告诉他要前往云雀庄园，将这2样东西交给张毅，告诉他我们拜雪教的成员